李渊建堂，国号武德。次子李世民功名日盛，太子李建成联合齐王李元吉排挤李世民。李渊的优柔寡断使朝中政令相互冲突，加速诸子兵戎相见。李世民在危急时刻决定背水一战，先发制人，抢先一步杀死李建成和李元吉。 武德九年，秦王李世民状告太子李建成。翌日，李渊召二子入宫，至玄武门，建成被市民所杀，时年36岁，满门皆被诛。史称玄武门之变。殿下有命，全部拿下！快快快！ 秦王，不，太子殿下，罪夫李景叩见。黄粱一梦，岁月倒真是不曾蹉跎你半分啊。殿下要的东西。 若是在16年前取走，多好！跟我走！你要去哪里？想活命就少啰嗦！放手！与其落在汉人手里，还不如逃去跟我做婆娘。走！你自敢对可汗的女儿如此放肆，滚开！你还真当自己是个什么东西？你不过是你爹送来突厥的人质而已，回纥的杂种！ 带不走的，就去死吧！那时候的我又怎会知道，那一瞬间，回纥人，就过去了一辈子。在那里。啊，还在。 好了，姑娘，二公子命我们来接你。莫西都被突厥人占了，姑娘怕是回不去了。哇，好美的眼睛啊！公子跟我们形容昆仑玉一般，果真半点不假。姑娘会汉人的话吗？叫什么名字？阿锦，殿下赐的这个名字，原来是美玉的意思。 可惜，我却是很久之后才知道，如草之兰，如玉之锦，匪曰熏灼，成此方旋。若当时直接问殿下，该多好！太好了，这回啊，又可以在战场上厮杀了。 只是那时候，光这么想想，就把这辈子的气力都耗尽了。二公子，天气不错。是啊。汉人装扮很适合你。 我3日后出征，你随女眷留守，我大哥会照顾你。这次要征讨何处？突厥。请问，可？
可在战场上见过回纥人。战场上有不少回纥人夹在突厥军中，这么一个小部族也敢为虎作伥，简直就是自寻死路。收拾了突厥再与他们算账。哦，阿锦无需在意这些，我们早当你是自家人，如不嫌弃就一直住下去吧。公子从没问过我本族的名字呢。阿布格马松，我们最珍贵的花朵，再也不会有人呼唤的名字。失去故土的花朵，回不去，却也离不开。此次远征需要些时日，待我回来，我将军要出发了，传令出征。是，阿锦，待我回来。撤。李建成密谋行刺我后，哗变逼宫，我本不想杀他。是啊，如果殿下不杀，就会被杀。是。对于我杀了你丈夫，你就只有这些话吗？社稷、王权，我一个女子又能说些什么呢？那么，你为何要嫁给他？对现在的殿下而言，这个答案有那么重要吗？我们这位新二夫人啊，听说于二公子有救啊。啊？那为何呀？若李氏得了江山，自然是嫁给太子划算呀。哎呦，嘘，这话可不能乱说。生得那么美，心眼却一点没少。这，我那个二弟呀，可真猜不透的。本来说的好好的，凯旋归来开庆功宴，听说你嫁到府上，突然就疯魔了。纵马狂奔四个时辰，一头栽了下来，现在还没醒。夫人不打算去看看？夫君想说什么呢？花了那么大力气把你弄来，想知道你的心在不在呀？人都在这儿，心又怎会不在？那可未必。对，很重要。这个答案我等了16年。说。啊，怎么回事？不要看我。啊，鸩酒。谁给的？我杀了他。太医，取传太医。是。不准死，看着我。向我告密他打算行刺的是不是您？是不是殿下？错过不是错了，是过了呀。公子最想要的是什么呢？江山大业了。阿锦呢？我的那些都不重要。殿下，太医到了。迟了，足足迟了16年。风掠过他的景象。
长河千山之后，是回不去的故乡。每一个凤凰都蹉跎成遗憾，苍凉的蓬雨也被放进河床。是。